大家早上好。那昨天一台特地从桃园下来的 Toyota Previa 车主，他下来是为了查原因，查异音。那我们稍微帮他检查了一下，发现他的底盘异音是出自于方向机柱里面的新型齿轮。那我们准备帮他更换新型齿轮。那这边也特别提一下，那外面的新型齿轮更换细节很多，那有的可能要花一整天的时间，也有可能花半天的时间。那我们大约花了20分钟的时间就可以。那没有什么特别之处，只是因为拆了很多，所以知道一些眉眉角角。那所以价钱也是一样像有一些几百块的、几千块的，或甚至于几万块的，那价钱就不一定看人家怎么定。但是我们所拆装的过程，第一个我们使用日本原厂的料件，第二个就是我们整个过程细节都是帮你做非常完整的呈现以及非常细工的拆装每一个步骤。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要怎么解决这台车的异音。那也跟大家介绍一下整个拆装过程是如何如果其他的保养厂需要用很多时间的，那我可以教你们大家一种捷径，或是自己车子本身也要拆的话，那新型齿不贵，那几百块的东西而已。如果自己会换的话，那可以透过一些小工具你自己换就好了，也不用特别麻烦保养厂。那我们现在来看我们的施工过程步骤，大家跟着镜头走。好的，我们来看一下使用的工具，真的很简单。那我们只是简单的第一个弓枪，接一个透明的管子，再就是手工具、套筒、皮接杆，还有一只十字螺丝起子，再就是扣子，专门拆扣子用的工具，以及另外一个电灯。这几项工具就可以拆了，而且很快，没干就很简单。那我们来跟着镜头走，教大家怎么拆装。先我们用十字的螺丝起子拆下这一颗螺丝。好了，这样螺丝都拆下来了，再把丝板拿掉。再来我们往下看，再来使用拆装扣子的工具，这边有一个扣子，把它拆出来就好了。这样，好了，就是这一个扣子，拿下来就好了。那另外，我们拆下冷气出风口的饰板，拆下以后就看得到里面的马达总成在这里。那马达总成很简单，只有内外2颗螺丝，这里一颗，另外里面1颗，把这2颗螺丝拆下来，这整个马达就可以拿下来了。这个方法很简单，所以大家都可以试试看。好了，这2颗螺丝就这2颗12的螺丝拆下来了，那马达就可以直接轻松的拿下来了。那我们拿下来看一下。好的，这个就是罪魁祸首，里面都坏了，断了。那我们看一下新的，这个是新的，这个是坏的，里面的橡皮套都坏了，都断了。那你们看，我们现在很快的都拆下来了，那我们内装完全不用动到。不用像人家拆的那么复杂，就这么简单就好了，差不多20分钟左右，这样快的话10分钟就够了。但是上面的螺丝不好拆，那之后我们要使用风枪，套个塑胶管，透过这个工具把里面吹干净，那整个换上去就好。那我们现在里面吹一下，好了，这是吹出来的屑屑，就是这个就是凶手而已，不会太困难。我们把它换新的上去以后，套上去就可以组装了。那整颗马达再放回去就好了。那我们现在开始施工。好了，这样就装好了。是不是很简单啊？这些都是技术活，那待会我们就把这个套件再重新装上去就好了。最主要是这边都不用拆到，就熟能生巧，其实也不是什么很困难的东西，只是说要拆的人要特别注意一下，要很多细节，有时候看似简单的东西，很多技术的成分在里面，拆了有时候拆不好，会导致你组不上去，所以我们还是建议给专业的来。但是如果你想有 DIY 的兴趣的话，你可以尝试看看，不然2颗螺丝拆下来再组装上去就好了，提供给大家参考。好了，打完收工，你看，这是最简单的工具，这样就好了。那这边特别一提很多人觉得这样的拆装就那么敢收，就那么敢赚，但是大家是否知道，这些技术与经验都是用我们的血汗还有眼影换出来的。那简单的东西大家都会，但有没有人去摸索？那我们摸索出来以后，用最快的方法节省客户的时间，达到最快的速度，提供给各位客户最大的保障。那这样的技术也不是每一个人都会的，都是要经过很多时间的演练与磨练所创作出来的经验。所以在这边也希望大家给我们技术者一种肯定支持，不要觉得说你这样换一换就好了，那这么好赚我自己来就好了。那你自己猜猜看，如果这么简单的话，那何必需要我们呢？大家说的对不对啊？那提供稍微小牢骚一下，也希望大家不要介意提供给大家参考，谢谢大家。有关汽车维修相关资讯，请持续关注我，我是元爸，感谢大家。